在离无锡市区不到20分钟车程的这里，竟然还保留着小山村中赶大集的习俗。卖的东西价格是真低，别说屏幕前的你，在没来之前，我们也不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大的小白，陕江苏无锡。今天到无锡山里赶大集，说山有些夸张，但也不假。这里一侧龙王山，一侧雪浪山，两山中间的狭长地带就是我们要探访的山村所在。村子据说有1000年历史，最初的名字仙气飘飘，叫鹤溪。后来因为北宋迁居于此的进士许得之写过一本《许社记》而更名为许社。许社的集市也算好找，在附近看到有长长的车队在路边停满2排，再顺着人流基本就到了。或者你记住这个路牌。今天天色不好，有点下雨，现在是早上8点多，拐角路边的摊早已就位，狭长的街道因各家此起彼伏的叫卖声显得格外热闹。久居城市的我们什么都好奇，什么都想凑近看一看。对于习惯网购的小伙伴来说，这里就是没有客服没有快捷回复的现场版 C2C， 还能顺便练习听力和口语。对于现在都是逛大超市的朋友们，你们还记得上一次赶集是什么时候吗？不知道在哪里赶集的，遇到这位走南闯北口才了得的小哥就对了。哪里有庙会集场，哪里热闹，他简直是门儿清。这里也是爷爷奶奶叔叔阿姨的主场，在这里逛街的年轻人简直就是一场冲动和理智的对决。我们遇到好几个卖边框的，好看想买，但是不知道买来干嘛。好看。遇到卖瓜果菜苗的，看着新鲜想种，但很快就意识到家里没地。想买菜买新鲜的小伙伴来这里挺好，估计来摆摊的都是自产自销。每个摊位品种不多，数量也不多，塑料袋兜过来铺个油膜就开卖了。这位爷爷不会就是坐在自家的门口吧？喜欢钓鱼的小伙伴，我要跟你们说，这里的鱼是真便宜。反正跟我来的小伙伴整个人是惊呆了。所以这个是养殖的吗？而这里旁边就是河，买货卖货的还顺便网上一网，一堆人也围着护栏看热闹。水面清晰可见，小鱼成群结队，一点都不怕人，一路走都能遇到撒网的。在这条老街上，卷闸门就是个特别的存在，大部分临街的房子还都是木板门和木板窗。这个肉铺也算是难得一见的门面房了，这一侧的都是半棚的结构，极具原生态。这里貌似一间米铺，今天没有开门，价格都用粉笔写在木门上了。喜欢小吃的小伙伴，这里前面有粽子爷爷，后面有海棠糕爷爷，强烈推荐红豆馅的海棠糕，只要2块5一个。最精髓的是起锅前融化在表皮的焦糖，甜而不腻。排队看爷爷做糕也是一种享受。这里还有卖鸡卖鸭的，大小都有，鲜活有加，小朋友看的也是稀奇。压轴的是面条店，它的名字直白有趣，叫许社街上面店。这既是整个集市上唯一在导航上能够定位到的店面，也是老街唯一的面店，还是整个赶集的终点。店面是民国老宅，是这里保留相对完好的历史建筑。面店据说已经传承了3代。偷偷的告诉你们，粗细任君选，就算买2块钱的，店家也给称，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逛完集市，想顺道走走老街怀旧的，沿河一路环境不错，走走极好。离开的时候，我们注意到整个小村很是宁静，可能村里的人大都已经搬离，留下来生活的人已经不多。而随处可见的各种工程围挡，也预示着赶集这样的情景，可能也会逐渐的消失，成为记忆。这里虽然环山临太湖，但离新城区域很近，
最近到江南，可以来逛一逛无锡这个西南山区里面仅存的传统集市。但每月逢8都会准时开市，早上开始到上午10点左右散场。导航定位许社小学或是刚刚提到的许社街上面店都能到附近。好了，我是爱溜达的小白，点赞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